下面讲一个咳嗽，咳嗽这个病分的种类多，所以就是难治病。过去说外不治血，内不治喘，就包括咳嗽，就是咳嗽1月多了，现在我给他治一下咳嗽，入夜加重，次天几乎不咳嗽，一到晚上咳嗽严重低很，就这个嘛，遇到这个事要问大便，问大便如何？他说大便干，这一句话我们就给他把方定了。他前一天晚上还发烧，今天虽然不发烧了，他咳嗽时间长了，前一天晚上还发烧，大便干，不想吃饭，就这样。我们用的是大柴胡汤和桂枝茯苓丸，就这2个方子合起来用就对了。这个方子本来就治这个喘，哮喘，这晚上哮喘加重的就用这个方。但是呢，咳嗽脸治天不咳嗽，一到晚咳嗽，或者干咳，晚上有时咳嗽严重低痕，这种情况我们也用这种方法治。